然后磨这个弯头的接口，这纸料就是弯头，然后弯头一般正常会比纸料大一点点，所以在研磨的时候就是磨多的地方然后到最后的时候再把它剪顺，就是磨顺。那一般会分粗磨、细磨粗磨就是这种粗的这种40番的砂盘40番的砂盘，然后后面这个电铁片，这个就比较硬调看看再来就是这种魔鬼毡的是80的这粗片磨完就剩8080，再来的时候就是海绵棒。那海绵棒的话，要剪这个圆角内侧角这个是海绵砂套进去的海绵砂。最后再跑散打这种是偏心的散打，它也会旋转然后它也会偏心震动。然后这个软打要调速像这种传统的没有调速的话，一般我们都用这种调速器这种就可以把它的速度给降低。那一般的话就是看你木材的硬度去调它的转速。像这边的话，我们就调到它的原本的40%，是40%就够用了。也比较刚好，因为你如果说转速越快的话你一碰到木材可能一次就吃大量进去，那这样的话就很容易就磨过头。好，来示范一次。转速比较慢，有没有？34加米。就是先磨弯头凸出来的部分，这边的话就尽量少磨到。你说不磨到也是不可能的，没有那么厉害啦。这粗的40的就 OK。再就是80的80的，那这个橡胶底的它是比较软，所以转速的话可以再降低一点，但是其实也不大需要，就差不多这样就可以。这个磨就要两边一起磨了。力道要放轻，轻轻的碰到就好。这80的磨完以后，再就是海绵轮。海绵轮就是跑它的圆角，内圆角比较不顺的地方，把它磨顺。
再就是这种偏心的砂纸机，啊，这个是可以原本就有调数的，所以自己调在上面调数就可以调到一个适当的转速，好研磨就可以了啊。再来就是手帕，啊，手帕。上个漆，啊，防止它裂掉。啊，就是磨到白身了。就是磨圆棍的方式啊。